我就问这种代用品的成分是什么，他就带我到下面去看，只见有几十只铜锅都在炉子上收膏，我一看旁边堆着许多石块，原来完全是红坯石。所谓红坯石，磨粉之后就是砒霜。砒石分为两种，一种是白坯，吃几分就会送命；一种是红坯，其毒更甚。我很惊惶地问主人：“这做什么用？”主人就说出来：“所谓鸦片的代用品，就是红坯石加一些红枣肉和一点烟灰，经过煎熬之后，就凝结成和鸦片一样的东西，可以冒充鸦片。”我讶然地对主人说：“这种红坯毒得很，普通人吃了就会死的，何以你制成的代用品不会闯祸？”他说：“吸毒的人吸的年份越久，抗毒能力越强，所以我们是1000为一包，有人在外推销。吸毒的人吸后不但不会毒死，反而还觉通体舒畅，有些人1包不足，要吸2包才能过瘾。红坯最大的力量就是一吃之后通体温暖，所以这种代用品也很受烟民的欢迎。”谈到这里，我不敢再多问，不过想到旧时马路上一部分乞丐在大雪纷飞之下居然赤膊不怕冻，原来他们是常吃红坯的。然而吃过这种代用品死得更快，每天早晨黑色大卡车拉到郊外的死尸达到几百人之多。回家之后，我逢到吃烟的人，就告诉他们现在的假鸦片烟内有红坯，不可再吃。但是言者谆谆，听者当作耳边风，他们只求过瘾，大有饮鸩止渴之意。物资交换换来川土在抗日战争最激烈的时候，沦陷区的物质缺乏，战区的物质也缺乏，期间不断有人出来想讲和。有一个日军的主托姓徐，所谓主托，近似顾问性质，也类似特务的参谋。这个姓徐的主托本来与重庆很有关系，亦为日军所重视。他提议组织一家公司，专门为双方交换物资，借以打开谋和的途径。日本人深以为然。徐姓主托与重庆方面一接洽，居然得到上峰的同意，凡是非军用品都可用来交换，以界首这个地方作为交换物资的中心站。这种物资的交换，起初我们上海人都不相信，后来居然上海也有分公司，果然后方的物资会运到沦陷区来。徐姓主托本来是金融界名人，表面上办事公正，实际上他靠这个物物交换的手法得到无数的财富。交换的物资之中大都是木材、纸张、面粉以及五洋杂货，不知道是徐姓的主张或是手下人的偷运，居然把川土夹杂在货物之中运到沦陷区来。但是这种川土并不出售，只供少数新贵作为孝敬上司的礼物之用。因此徐姓主托家中亦有这种川土供应。徐姓的朋友们都是信佛的，大家劝他说，样样东西都可以交换，运土有伤道德，是不会有好结果的。徐姓主托也怕重庆方面不谅解，所以偷运川土的事情只做过一个极短的时期。抗战终了之后，徐姓主托避居香港，此时他年事已高，已有些精神失常。他孑然一身，独居铜锣湾一座楼宇中，雇用了一个女佣。这个女佣年仅20岁，其貌说丑不丑，说美不美，孤男寡女，免不了有些闲言闲语。岂料有一个张姓朋友常去和徐聊天，同时搭上了这个女佣。没有2、3个月，
这个女佣的肚子大了，那女佣一口咬定腹中块肉是东家徐某的骨肉，于是大大的敲了一笔竹杠，花了不少钱。徐某因此精神病发得更厉害。事后不久，徐某服生鸦片烟自杀不成，竟成精神分裂症，后屁事于跑马地就百乐门旅馆上吊而死，惨得很。